好，在我们做完了基本设定之后，我们现在要来进入比较主要的一开始的阶段里面。这边是算比较不会常做的，就大概做一次完之后就比较不会常常去做，那底下是会比较常常去做的事情哈。所以我们现在要做第一次做的是要建立一个密码档和钥匙档，然后把它点开。好，那我们刚才的 NeePass 的工具这样，好，所以我们那个有打这个把它点叉叉的时候，它会说到这边了哈，就是我们刚才勾选的那个功能哈，就是选项的关闭叉叉之后最小化不结束程式了哈。好，那我们现在来建立这个密码档。它是管理的时候会有一个密码档，还有一支钥匙，钥匙的档案。那我习惯是会用钥匙的档案，所以我们先来建立这个密码档。所以我们会建立密码档，建立一个福尔式的金钥，然后再做一组做进行加密的设定。那加密设定通常我们就是保持预设值了哈。所以我们先来建立密码档。好，来，我们来建立密码档，所以选择新增。好，那它会给你一个 KDBX 的档案，那你可以取得你想要的档案，比如说我现在选择这个是一个密码的档案。好，那做完之后，他会叫你说，建立福尔式的金钥。那他会有一个主密码，主密码看你个人的习惯来建立了哈。那通常我习惯也可以使用一个中文的密码法了哈。所以这里有写，主密码我们可以用中文密码法。中文密码法就是我们先随便选择一个中文密码，然后利用键盘注音的位置去把它显现出来。所以我们来做一个密码了哈。那底下会提示你这一组密码的强度够不够了哈。那通常这个的话还好了哈。那再来的话，通常我会选择钥匙档案了哈。我会选择钥匙档案。那你不选择钥匙档案的话，就只有靠主密码在锁你这个密码的管理工具了哈。所以我通常这个会打开，然后呢，我们会进行建立。因为一开始我们都没有建立任何的钥匙嘛，如果你已经有建立好钥匙的话，那一把钥匙就可以管理很多个密码档。好，那我们现在都还没建立，所以我们来做建立的动作。那一样我们会做一个这个叫做这个叫钥匙档，所以它的副档名会是一个 key， key， 储存。那这边的话随便你丢一些字进去了，那我随便丢一些字好了，随便丢，你要去雅虎搜寻丢一些字进去也可以。那我们再来滑鼠这边开始乱滑一下，它会产生一些位元素。那产生完了，再按确定。好，这样它的钥匙就 OK 了。那钥匙 OK 之后呢，我们收集完元素就是会建立完毕嘛。那所以我们按一下确定。好，那会进入这里所谓的加密设定，所以这就是加密设定。那其实这个加密设定感觉没有什么 ，maybe 是我不知道了哈。但是通常我就是不会去
去改变它了哈。那好，那我们现在做储存，然后确定啊，以后东西可能还会去改，所以它整个建好之后就会变成这样子。那需要特别注意的是，这边有一个星星，表示它还没有储存，我们给它储存一下，这边星星就不见了。哦，那预设它会帮你先建一些东西进去，那通常我会通通把它删掉了哈。通常我会通通把它删掉，所以通常，但是你可以一开始不习惯的时候可以留着做参考，好看它是怎么去设定的。好，这个就是建立密码档和钥匙档，所以我们来看一下，我先把它缩小啊。那我把它打开，我刚才是建在文件这边，所以文件这边会有一个密码的档案，那密码档案可以很多个，可以同时使用共同的钥匙也可以。好，所以钥匙第一次要建的时候就是要注意一下，嘿，就是这样。